他没有说，可是我认识他第一天开始，我已经知道他是对那个楼价、楼市投资是蛮有兴趣的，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投资姐的心态吧。我即系同你倾买边度啊，即系都会问下你啲心水啊呢啲咁样。他就没有问我意见，可是他会加我，因为我是比较不懂这方面的东西的，所以就他会跟我说，在哪个区是比较保值啊，比较有潜力升值啊这样子。可是我自己是不太懂啦。会不会都期望佢俾个 surprise 你，即系一个即系 unexpected 嘅求婚？我觉得他应该不会是那种 surprise 的，我们是比较讨论型的，所以就我觉得还好，我觉得应该不会特别大的，因为他知道我不是太喜欢很大的 surprise 的，我的心脏不好。开心嘢嚟噶嘛？就是开心，可是我是比较喜欢 private 一点的，然后就舒服一点的情况下吧，然后就不用太 surprise， 讨论也可以的。